宜安彭一峰市政总执孙主要针对将军的海水淡化厂，伊表示，原先的海水淡化厂的水是规划做工业的用水，但后来去政策大变化，要作为大北门地区的民生用水，引发乡亲的不满，甚至成立自救会。宜安一方面除了烦恼水质的问题，另外嘛关心处理以后污水排放会影响到渔民的生活。本身来看看吼。其实讲，包括着唔是车夫新尔，包括着咱隔壁马沙沟，嘛包括着北门咱这个罗德沟迄边遐，吼，包括七股呢，吼，这个西寮顶山啊，这砖头呢，我看完无一路是做实的啦，产生起来遐卤水差不多8度。那经阮啊，大家都知影讲，差不多2度啦，就饲无啥活啦，足歹饲啊啦。那3度根本呢无法度生存啦，伊咧饲阮啊无法度生存，鱼也袂活嘛，吼，何况讲到8度。对此，市府水利局长表示，伫水质的方面，除了甲市民徛钢线，市长嘛回应，会要求水利署要承诺以工业用水为主。如果污水造成渔业的影响，嘛要负完全的赔偿责任。咱一定会甲要求中央，讲咱的渔民绝对袂当讲，即个海滩上来迄个，互咱的渔业权，互咱的渔民吼，有受损，这咱一定爱支持嘛。咱要要求伊讲伫咧近海。吼，看几公里，有用迄个侦测器，讲伊的盐分啊超过时，随到伊就要赔偿安尼。除了关心海水淡化厂，另外宜安嘛为南科的上班族来发声，希望会用的兴建一条沿着西港173线，衔接南科的乌桥中路，跨过闸门溪的大桥，疏解第19线甲着西港大桥塞车的问题。台南新闻林根杨顺怀采访报道。